圣诞节快到了，许多人会买香氛蜡烛或熏香当交换礼物。但你知道吗？香精类产品最大的问题就是燃烧时会产生悬浮微粒，飘散在空气中的悬浮微粒会经由呼吸系统进入人的体内，除了造成肺及呼吸系统的疾病之外，也会成为诱发过敏的帮凶。而若是气喘患者吸入香精类产品，会有什么样的后果？我们来听听台北市立联合医院胸腔内科医师苏一峰怎么说。我是台北市立医院的胸腔科苏一峰医师。气喘原本的在疾病上的定义呢，是说呼吸道的一个不稳定过敏，所以呢，很多人其实大部分人气喘表现是咳嗽咳不停，然后呢，真的到后面严重的时候，肺活量下降才会开始喘。所以呢，有很多人可能一年有半年在咳嗽，咳去找医师照 X 光也没事，也找不到原因。其实这些人呢，很有机会就是一个气喘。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是咳嗽型的气喘，那这些人呢，甚至占气喘里面的一半以上。那此外呢，气喘这个问题呢，其实大部分都是过敏引起的。而气喘呢，这个病呢，有2个好发的高峰时间。第一个高峰时间呢，是我们讲的学龄前的儿童，可能5到10岁，它有一个高峰期来了，因为这时候呢，身体在刚开接触这个世界的万物。然后开始免疫细胞不成熟，莫名其妙对这个草啊、花啊、花粉啊、灰尘都产生一些过敏，所以这是一个免疫体系还不成熟产生的一个过敏状态，而好发在这种5到10岁、10几岁这种免疫还在建立的时期，所以这时候会有一个气喘的高峰期。接下来呢，到了青春期，这个高峰又下来了，因为免疫成熟了，哇，比较不会动不动就有过敏反应。接下来呢，到40、50岁又一个高峰期来了。那到底发生什么事呢？我们有很多成年人来看病，到40、50岁，哇，医师跟你说气喘，莫名其妙，奇怪，我为什么是气喘？气喘不是小朋友的疾病吗？其实到40、50岁呢，我们的人的肺功能呢开始在走下坡，走到50岁，这时候呢刚好到一个临界点，这时候肺功能比较差，已经只有年轻的时候的7、8成了。这时候呢，如果呼吸道因为发炎、过敏、紧缩，开始你就会出现气喘的症状。那在一开始还年轻的时候呢，大部分的气喘呢，可能大部分都跟过敏有关。而过敏最重要的是你吸了什么东西进去，就会造成过敏。吸的东西呢，只要你身体不认识，你又不常碰它，那有时候就会造成气喘。比如花粉啊这种无害的东西，然后家里的灰尘啊，甚至猫毛、狗毛、宠物也是常见的一个原因。那当然有害的物质呢，像尘螨或者是我们的细菌。霉菌，台湾因为空气潮湿，其实很容易家里会长霉菌。以前研究也发现，霉菌是很容易引发气喘，这些都是台湾气喘常见的原因。当然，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空气污染。假如你常常吸空气污染的环境，或者是吸烟、二手烟、油烟，或者是这个烧的香，这些其实都有可能会诱发气喘。那另外，你可以再追溯是不是有季节性，秋冬可能会个别严重。到成年人这时候呢，气喘呢就不一定跟过敏有关的，就有很多原因了，有可能是身体的老化、呼吸道的老化，平常吸太多脏空气，有些人是抽烟，或者是小时候就有气喘，到这时候肺功能特别差就发作了，或者有相关的肺部疾病，然后有些人呢有一些其他的共病症，比如心脏病啊、鼻窦炎啊，也都会诱发气喘，所以也有可能在这时候诱发。所以成年人的气喘的原因呢，相对比小朋友更复杂。气喘一般来说呢，一开始最容易被大家忽略的就是流鼻水、咳嗽。为什么会流鼻水？因为气喘的病人很多，大部分都有鼻子过敏，所以很多也会有流鼻水的问题，咳嗽咳不停。那这种咳嗽呢，大多呢痰都不会太多，大部分会是干咳，或者是咳出一些很黏的痰，不容易咳出来啊。那它的表现会是晚上咳嗽会比白天严重，因为清晨晚上的时候空气特别的干冷，干冷的空气呢对呼吸道呢是一种不舒服的状态。你本来就敏感的，更会在这时候刺激它更敏感。第二个出现的症状应该是胸闷，开始觉得吸气好像胸腔不太舒服，怎么吸都不对劲，然后慢慢的胸闷就变成了喘，就变成你动一动就喘，活动一下就喘，然后更严重的人就是连不动都开始喘，那这时候就很严重了。